我跟你说，开这个破车，平时除了加油以外，最大的开销就是玻璃水。因为我用的是这一款德国伍尔特玻璃水，这款玻璃水采用纯乙醇配方，安全无毒，同时具有软化雨刮、除油膜、除水痕、减眩光的功效。卖了60多万，但依旧是5.0的评分，不是没有道理的。像平时跑完高速的前挡虫子尸体可以轻松刮除，而且刮完之后是那种淡淡的蜜桃香味。讲再多没有用，拍一单回去用用看，你就知道了。